继续来关心的是，针对着嘉义县确定要来申办着2018年的园丁会，在县内是团次包括着最上乡、埔子市、布袋、阁有新港等等的乡镇市，拢要来争取着丁会的商机，希望会当是为第二镇区或者是副镇区，希望丁会会当扩大来举办。每年台湾灯会以2、3、5爱上我为主题，应该在台一线边的北回归线太阳馆作为第二灯区，当地空间大，交通便利，可以把灯会的饼做大。布袋镇这两年因为高跟鞋教堂吸引不少的观光客，海鲜业者游志豪希望官府考虑在布袋设置灯区。埔子日新文化协会商务理事陈俊泰认为，埔子佩林宫有艺术灯会传统，在古代是上官顶级的宫廷办会灯。埔子市长王如金讲，埔子市区离每年的台湾灯会主场地真近，依照历史甲交通，理所当然爱在埔子。希望讲这个副灯区来设立埔子是最恰当的所在啦，而且离咱的故宫，离咱的管府这个特区吼，上较近的吼，而且咱2007年咱的灯会伫嘉义的时阵，咱佩林宫啊嘛请一个这个灯吼有去到咱的灯会会场吼，做一个这个祈福的这个仪式，所以讲2018灯会在嘉义希望将我们的埔子吼。做咱的副灯区，我相信讲，咱埔子人的愿望，埔子人的期待，希望这次的灯会会当吼扩大，希望讲咱埔子未来伫这个日式洋风小镇的这个带动之下吼，咱未来，咱嘛希望讲更较侪即个好朋友来到埔子吼来遮行搭，而且会当来欣赏2018的这个灯会。副馆长郭鸿明表示，台湾灯会已经灯区伫县治特区、故宫南面以及蒜头糖厂，因为所获的经费庞大，相关的资源由原以主灯场为主。伫其他的乡镇市是毋是设置灯区，会邀集有兴趣的乡镇市长来讨论，有可能伫灯会前后接力举办会灯展，也则是讨论灯会结束了后的灯品利用、延续观光人潮。新闻新闻就来新，嘉义县采访报道。